请用剪 ，Please cut your ribbon。我们现场热烈掌声！2025台湾国际五金工具。Then please welcome Mr. Xian, 是 Chairman of the Taiwan Hand Tool Manufacturers Association for his remarks. 我们历史性的精彩画面，1、2、3。好，这里呢，我们要请台上贵宾先留步，我们也请台下贵宾稍坐。这里要邀请总统跟我们今天几位要参加巡摊的贵宾，先跟随我们工作人员的步伐来进行展摊的巡礼。我们请大家稍作留步。祝福的是几个赞好吗？我们来为台湾爱个赞，蔡董事长可以来做介绍。好，谢谢。我们先欢迎我们的赖总统到我们的他。非常感谢总统还有所有贵宾的莅临，谢谢，非常感谢总统今天亲临我们展会第一天开幕的开幕仪式致辞，以及我们现场的